刚才提到有关公务迁入事情发生的问题，我想用这个机会跟乡长再做一个明确的确认。另外的一个呢，我也认为乡长这样的答复无法释怀我们乡民的一个心里面的疑惑。关什么？现在问你就是说，你去看这两个预算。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这两个预算，这两年预算，哎，就像这个物件哦，看你是你是不是在了？预算也不很直接关系，当然要经过代表同意。我简单问就是说，乡长任内最后一天，会不会透过都市计划的同板检讨程序，把公墓变更为计划保留地？你可以答复这样说。你不要说。我怕是把人不活。我认为啊，二三年是对有进步，对有作用。我的认为，迄块地公公因为是公公，绝对袂变成二块土地。迄块地变，若要变做二块两地吼，上少要搁三十年。上少要搁三十年，我若讲报告这开销，我连一下这些都是计算起来，你还搁发了还非常的多啦吼。所以我这样的话，我伫公开行动中，目前第三公墓迁建，我完目前完全没有批准说，你那边迁建那是后壁吼，还讲你迁建一个公墓，上少是十年，就法律规定禁建十年了，你再禁建了，你得爱再要求土生规律刷的时，你嘛是爱要爱土生规律了。再叫我来去做，哎，你们还够做些啊？难不难？哎，不是讲吼，不是讲我如果我在这内面是对我讲我所讲的话啊，就我就是的。哎，这个吼，我不是讲我个人意思吼。所以我们这公开说明讲，到目前为止，第三方公签给的代志完全没有意义。哦，这个意义的答复还是你的吗？你刚才讲到说任内你不会去变更，哦，这个大家会听得进去。那我为什么要这样讲？超级地位的我跟你讲，去年在代表会11月2号他们送你的提案，然后11月13号是你代表，你在电视一来电视里怎么说？即便你不是计划过，也不会再有这个签的，没有错啊。这个定案就是把它都市计划修正通过，包括内政府定。我跟你讲，光接下来一个通过。那边土地就开始并购了，大户变小户，光这样的地，我马上就是对的，那光光帮助多关系。有关没关系，不一定是明天，你的任期内都在讲，你会。我的任期内绝对都是几个都市的心，绝对不会去碰第三方。我公开说，好，没关系，公开说，这个不是我呀。我很成功，一号，你比赛打工，哇，到你才好。那这点你我有能控，我不管是你，你哪能我也是有控。你大家过我，你过我，我一起来闯。我还是给人家拿走的，他是你的。哦，你过来在哪？那物业过我，你家属的，你土地那边边啊，你进去我讲，你看那个报纸，六你全市都很小心，少数两个利益，我不会用钱。我不知道，这外面。你要看报纸上，我对在记者的。第二个，如果真的是这样，你今天我再来看业绩这一块，因为这一块非常伟大。你现在回到业绩，我接着业绩也要再讨论。我们用原来的政策好好在。那如果你是这样，我相信很多艺术家是愿意来帮忙做什么。不要再去讲商业区的了，哎。依据《促进民间参与公共建设法》的规定，这个程序我们是在走程序、法定程序啊。至于说以后这块地到底是要 BOT， 或者是到底工程开后，就是以后几种管道，等到第二次公听会之后啊，再做定夺啊。那今天会谢谢会到这里结束。我刚讲，刚刚也跟你讲，我刚刚介绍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